队长，来，队长赏个脸，再干一碗啊！副队长，现在是我们俩的幸福时刻，我俩要一醉方休。对，碰一碗。好。干了他！干！哎呀，痛快啊！好酒，好酒。来，这是我敬你们二位的，喝了我就给弟兄们跳舞。好，喝吧，看新娘子跳舞，今天要喝到天亮，喝呀！新娘，喝一碗。美人美酒赠神仙啊！是啊。再来一碗，我的好副手。好。队长，咱们也陪新娘跳跳舞吧！跳啊！跳踢踏舞，跳啊！
把2位队长扶回各自的屋里。我在这儿再陪一会儿弟兄们，等一会儿你来领我回新房吧。是，队长夫人。他们都睡下了，嘘，像死人一样。晚上。门怎么开着？谁会进去呢？哨兵被打死了。快，从屋后小河沟爬出去。别动。朋友，今天的奶茶盐放的多了些。原来你就是神鹰。里面卷着密件，你连夜回司令部交给将军。阿曼，刚才斯堪德尔连长好吗？斯堪德尔连长，他怎么了？你刚才放的人里没有斯堪德尔。嘘。什么？斯堪德尔被抓了？昨天深山土匪窝好像抓。